他双方父母都过来了，过来说事儿的，然后没有谈拢，搁上面搁屋里面吵起来了。双方的父母还有那个他媳妇儿，然后在那个小区又下到小区里面，他自己个房子，然后他自己个房子里面，他把屋里反锁了，然后才点的东西。最后发现他的时候是，等于说吵完了回去了才发现。然后少杰。少年，你搓了屁股。看视频，单澎湃。